们中山实验实验室呢，其实主要负责那个样品的化验检测。那么样品的话是由政府的话组织采集和运送到中山实验实验室，由我们在中山实验室下面会设置一个样品接收的一个位置。那所有样本呢都经过那里交接以后，通过我们的样品物流人员呢会运送到这个实验实验室的那个现场。我们在下面的话是人、样本和物品呢是分开进行流动的，所有人员都走楼梯上来，然后样本是坐电梯上来，货物也是坐另外一部单独的电梯运送到我们这个实验的现场。然后现场工作的话，我们实验室呢是按照 BSL2 的那个级别进行设计和建设的，但是人员工作的时候是按照 BSL3 的个人防护装备进行就是保护的，然后在这个保护下呢进行工作。比例的话，按照之前的计划，国家卫健委的话应该会派国家支援队的话大概有600名的那个队员来支援这个中山火眼的实验室的工作。现在目前到岗的话，我们昨天进行消防演习和培训的话，大概有213名的国家队的成员在这里工作的。我觉得大家是完全没必要担心的。我们在做新冠核酸检测的过程中会有一个核酸提取的过程，但是我们提取的目标是 RNA 并不是 DNA。 我们在提取完的 DNA 后的样本呢进行检测之后呢，会这些进行销毁，阴性样本进行销毁，然后呢阳性样本呢会送到政府指定的那个部门呢进行那个确认的检测，就是筛查呢应该是很有意义的。其实在此呢我也呼吁的话，我们广大市民呢要积极参与这个筛查，也是为自己，也是为家人，我们为以后的通关复试呢做好一个基础。大家还是比较紧张，因为过去我们从来在香港没有执行过这么大通量的一个检测，对吧？所以我们也非常期待那个香港政府呢能够给我们送以足够的样本来挑战我们的检测通量的极限。对，也能够希望能够以此能够为香港的普及计划呢贡献一份的力量，也为香港市民的健康呢也贡献一份的力量的。